大家好，欢迎回来。我们习惯相信科学能解释一切，但其实在这个世界上，仍然存在一些让科学家也束手无策的自然现象。它们真实存在，却至今没有合理解释，仿佛是大自然留给人类的谜题。今天就让我们一起看看5个至今仍然无法用科学完全解释的神秘自然现象。第一位，永不停歇的闪电湖——委内瑞拉卡塔通博闪电。在委内瑞拉的卡塔通博河口，有一个奇特的现象，这里每年有超过260天会出现闪电风暴，而且是持续不断的，每晚8点开始，一直持续到第2天凌晨，每小时可达280次闪电，宛如天上的灯光秀。奇怪的是，这种闪电不伴随雷声，也很少造成破坏。科学家猜测可能和地形、电离层以及水汽有关，但即使研究了几十年，也没人能确切说明为什么只有这一个地方会有如此频繁且规律的闪电现象。人们给它起了个绰号——永不沉睡的闪电。第2位，会呼吸的森林——加拿大诺瓦斯科舍省。在2018年，一段视频震惊了无数人。加拿大的一片森林，地面像巨大的肺一样在呼吸，树根上下起伏，整片林地像被什么巨大的生命托起又放下。有人认为是风力推动了树根，也有科学家认为是土壤饱和后产生的地表运动。但奇怪的是，同样的风速和湿度条件，其他森林却并不会这样。到今天为止，会呼吸的森林仍然没有定论，看着像是大地在用沉默对人类说话。第3位，海底的泡泡地狱——帕劳湖水下界限。在帕劳群岛有一个湖，被称为水下的地狱入口。这是一种分层湖现象，湖水分为上下2层，中间有一条清晰的界限，就像2种不同世界的水并没有融合。上层是富氧清水，有着成群的水母，而在15米以下是无氧区，充满毒性硫化氢气体。在界限处，一只手划过去，水温骤升，颜色巨变，仿佛跨越了一个维度。至今没有人能够完全解释这种自然界限是如何维持的。科学家只能警告，不要随便潜入太深，否则后果不堪设想。第4位，燃烧了1000年的地下火焰——土库曼斯坦地狱之门。在中亚的土库曼斯坦，有一个令人震撼的巨大火坑，从1971年起就不断燃烧，至今从未熄灭。它被称为地狱之门。据说是苏联时期钻井时不慎坍塌，天然气外泄，科学家为了避免毒气扩散，点燃火口，以为几天会烧尽，结果50多年过去了，它还在熊熊燃烧。科学界尝试解释成深层甲烷持续喷发，但没有任何实验证实这个火源是怎么抑制功能的。更恐怖的是，世界上还有不止一个这样的永久火坑，是自然现象，还是人类打开了地壳的某种神秘裂缝？第5位，南极流血冰川——泰勒冰川的红色之谜。在南极洲，有一座冰川流出了鲜红色的液体，远看就像冰雪在流血。这一奇景让人不寒而栗，被称为流血冰川。起初，科学家以为是红枣，但进一步分析后发现，这是富含铁的地下水流从冰下冒出，接触空气氧化后变成红色。但问题是，这么冷的地方，为什么地下水能保持液态？而且这种含铁液体存在了超过100万年，冰层怎么没有冻结它？科学家只能推测，冰下存在未知的热能机制或特殊的盐分环境，但真相仍被冰雪封藏着。这些自然现象并非小说幻想，它们是真实存在，并不断挑战着人类对世界的认知。也许大自然并不是无法理解，只是我们还没有学会用对的方式去倾听它。你觉得哪个自然现象最让你震撼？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节目又到尾声了，别忘了点赞、关注，我们下期继续探索这个奇妙的世界。感谢支持。